地心宫开台357周年，除了有祭典仪式以外，地心宫文物馆嘛，同步有展览活动。馆内是展示真侪已经修复完成的珍贵文物。代理市长李炳鉴表示，地心宫是开台英雄，同时为台湾所做的建设是奠定未来发展的基础，值得大家敬佩和学习。地心宫开台357周年系列活动，29号上午9点，伫延平郡王祠展开。首先登场的是庄严隆重的祭典，由代理市长李孟彦担任主祭官，专程依照古法进行。过来话，地心的宗亲会也拢到场参加。李代理市长表示，真感谢地心宫当年伫台湾的建设，为将来定下良好的发展基础。立业精神更是值得大家敬佩。郑成功一生的事迹哈，那么非常的值得来纪念啊，包括他是书生报国，那坚持汉贼不两立啊，那另外也是惨淡经营，然后组成一个海上的大军，那另外来到台湾之后，以台湾作为基地，那也在台湾有很多的建设，包括这个新学，包括屯垦，啊，包括台湾的很多的制盐、制糖等等的产业，我想都是在郑成功还有他的部将手上逐一的建立。所以，我们做这样的一个今年郑成功的文化节、文化祭典啊，那我们感谢从世界各地，包括日本、马来西亚、大陆各地来的郑成功的这些宗亲，还有对郑成功感念的这个团体啊。大家都一起来参与这个盛事。结束祭拜了后，要到文物馆来为这次的地心宫展览揭幕。馆内展出的是目前已经修复完成的文物，有相当珍贵的地心宫人物画，更有伊的真迹，拢是尊国宝级的文物。现在在近距离呈现伫大家眼前，机会相当难得。李代理市长也希望借由每一档所举办的祭典，来将地心宫当年的精神和力量永远的传递下去。记者葛佳明，中西区采访报道。